哇，大哥，千万别！纏住吻住春風吹住我嗎？纏住吻住鬱金香是你嗎？纏住吻住詩畫歌頌愛嗎？祝福戀愛人也。早上好啊，兄弟们！今天来到牛头井水库，今天钓一个很源头的位置，水流活而不走，结构呢双沿夹道，水深也不过3米。我们先是1.0加0.4，因为我感觉底下会有一些原生鱼，我们就看情况再调整。饵料呢开的也是比较偏心的。天哪，半个小时光蹭线到底就不给口。我们现在下拉浮漂看一下到底是啥玩意儿。来了！我的妈！我又站起来了！今天开头就这么劲爆的吗？哎，好陌生啊！我起来了，路亚鱼！我操，那个，就是那个，我可发财了！鲈鱼，牛逼！解锁新鱼种了！怎么样？我不服，兄弟们，走饱了啊！牛啊！你弯抬掉，你跑去玩路亚！正口味，差不多吧。路亚人 ，my neighbor。Morning, my neighbor。哇塞，这深渊巨口，看吧，材料就是食物链的尽头。Jelly nice。哎，兄弟们，换位置吧，一动不动，感觉应该是有鲈鱼，标鱼也不会靠近。Hello 啊，我们从源头的小湾子搬到外面大水面了，找了个6.3米能到底的地方，越靠大坝越深。我们红虫颗粒搞里头，老坛玉米搞里头，这里都已经是接近6米了，很怕断竿的。老坛玉米再搞一点。现在太晒了，我们等它发个窝去休息一下。哎呀，把我吵醒了还偷吃。3点了啊，这太阳还是一点没客气的。开整，干活啦！大哥，千万别跑！起来！Even the light can be brighter than the moon, and the night is right then, and the lights are shining, but now it can be brighter, oh, brighter than the moon. 我操！过来，兄弟！哇，金灿灿的！0.4直线啊，我就怕他一下给我拉嘎了，慢慢给他溜。我操！怎么这么调皮呀？来了！哎呀，还不出来，手是真酸了。哇塞，好大的鲫鱼，1斤多肯定有吧，2斤吧。哇塞，这鲫鱼发财了，金黄的，啊，好开心哦！这大嘴巴子0.4，还有谁？继续啊，大窝开口。6点半了，兄弟们，来了！我靠，超轻的口点了一下。6米的水深啊，太带劲了！顺着它的力气慢慢提。哇塞，好像是大板鲫。不好搞，要去下面。我操，充电宝掉了。我的妈，还在发力！别闹了，出来！翻了！来了啊，小一点的大板鲫。
哇操，脱钩了！哎呀，没事，反正也要翻身，等一下手脏了。哎呀，又切线了，我换个0.8吧，铅皮都炸了。0.8，2号移动啊，遇神杀神。走你！兄弟们，你们根本不知道刚刚经历什么。大2捷爆了，我不想说话了，说多了都是装逼。手机没电，自行想象，我只能说爆得痛快。